工具柜有一大一小抽屉组，以及现在要介绍的3个小抽屉组，每个抽屉都有钥匙可分别上锁。重型尼龙脚轮提供稳定支撑，移动方便。底部凹字形设计，便于堆高及搬运，提升操作便利性。直立拉式抽屉设计，方便抽拉快速取放工具，打造自己专属的工具柜。可随意调整板架的高度，配件自由选择，可搭配刀座、桶架、制具架、导套及塑胶工具盒等，满足多样化需求。欢迎来电或加入官方赖洽询。